要用偌济，咱要对待自然处偌济。真侪原住民拍来文化，就即款袂当摕过量的环境保护概念，也因为时代伫咧演变，即款文化已经渐渐失传咯。即马林业署、家己分署、甲原住民合作，甲即寡自古以来拿嚟的智慧整理了后，编做一本册，佮再配合这古水多样，互民众来了解。 掀开册古水儿童不多样，讲的是原住民造作拍蜡的智慧。现代环境永续发展概念同时行，真侪台湾原住民族自古以来拍蜡的文化，其实就真注重资源保护。林业署即马把即寡文化民俗编做一本册，传承造作传统生态智慧。附近的猎物它不猎，因为太近了，它必须要越过它的猎场，到达它的猎场，所以从猎场到家里背负的 猎物它不要很重，严格限制它捕获的量，它不会去超越那个东西。这本册是林业署家己分署参屏东科技大学甲造作部落合作，为2021年开始访问30个对传统拍蜡文化熟手的部落拉人，整理因的拍蜡文化，而且出版。 自然环境保护需要斗阵做，家己分署也甲部落密切合作，就造作的智慧来守护环境。也协助邹族成立邹族的猎人协会，那他们实质来进行所谓的狩猎自主管理。狩猎到猎物之后，他们要做回报。那透过这些科学的资讯，我们请学术单位来协助做分析。邹族他们狩猎的情形其实确实不会对野生动物有一些危害，甚至有一些动物它们还有微幅上升的趋势。林业署家己分署协助造作成立拉人协会，经过统计，证明因的拍蜡文化唔但自律，而且对环境无危害，甚至会当做到保护自然环境。造作长老高德生希望，这款好的文化通继续传落，因也有透过拉人协会举办课程，伫现代继续甲传统拍蜡文化传承予少年人，以此文化也做到保护环境。记者郭明林有凯台北报道。